你愿不愿意？哇，海边空气真好，深呼吸一下。怎么样？这么多年，我都活在自己的世界里，每天我都只是在想，如何当一个好的消防员，如何救人，但从来没有想过如何救我自己。但你出现了，这让我有了一个非常贪心的想法。我想坚守我的岗位，也想守护你。你知道，当一个消防员的伴侣会很辛苦，他们会承受本来不应该承受的苦。但我答应你，我会尽我最大的努力去保护你，不会让你受苦。我也会尽我最大的努力保护好我自己，不会让你担惊受怕。你愿不愿意？我愿意。什么？我说我愿意。我还没问你。我愿意。报告领导，跟你汇报一下，我已经回宿舍了。领导，我什么时候成你领导了？你是我的家属，就是我的领导。面对领导，我必须要服从命令，随时汇报。领导表示很满意。领导满意就好。那我现在可以申请睡觉吗？领导批准了。累了一天了，早点休息吧。报告领导，我跟你在一起的每一分每一秒，我从来不觉得累，不用担心我，领导。领导命令你现在立刻马上睡觉。收到，领导，你也早点休息。晚安。进来。别慌。立正。你们什么时候进来的？报告警察，准确来说，是从你跟你的领导开始汇报的时候。领导，人家要睡觉觉了。睡吧，晚安，想你哦。我正式宣布一下，我跟徐来谈恋爱，以后你们可以叫嫂子了。嫂子好。立正，向左转，齐步走。